上一期我们成功的收集了40个木棍，还有12个绳子，终于要把这个船做好，可以逃出去了，太不容易了。这一期接着干，夜幕将至，咱俩现在是第2个进度的0，他能不能偷啊？咱俩现在应该是不可被选中。那咱俩今天晚上不管船了，就让他们偷。不是就打咱俩哦，那真不偷啊，雨酱。那咱俩可以直接把绳子放里啊。不对呀、我现在放好像早啊，不对呀、我现在属于是给自己没事找事啊，快雨酱守船。天亮了，走吧走吧，我直接把这些绳子都带着了。他每个阶段咱俩只要不放，咱俩就是无敌的。下一个要什么？下一个要8个木棍，雨酱再整仨，再整仨，我直接放个5个。我这儿有木棍。下一个是还是4个木棍，接着放。下一个需要10个布怎么做呀？5个丝可以合2布，也就是说咱俩需要去打25个线。那我先做个镐子，咱俩下矿吧。这个镐子可以破坏铁矿，挖铁的地方就是前面那个岛。做把铁剑，做把铁斧，直接开挖。这不是你呀！挖的好慢呀，我感觉这个不是铁，这是黑曜石。挖半天就爆一个铁粒，真开心呀！那咱俩想要人手一个铁斧，还有铁镐，是不是有点异想天开了？挖4个铁粒就给这个矿坑挖没了。走吧，那我去附魔一个抢夺3，然后去刷点蜘蛛吧。你身上还有铁粒吧？差一个铁粒可以做一个铁锭。1个没有，怎么玩的这么坎坷呀？那我这一包东西放哪呀？做一个箱子，他要1个铁锭4个木板，这拿命给他做呀！来，抢夺3。你有椰子吧？我好饿呀！都被我吃了，1个没有了。那我先去摘椰子。走吧，走吧，打蜘蛛雨酱，1刀、2刀、3刀。我去，我2蜘蛛给我包干满了，雨酱。天黑了，回来守船。不是，那船有啥必要守啊？咱说，为什么不守？咱俩现在船的进度是0，没有必要啊，他也不偷。也是啊。那你过来帮我捡丝儿吧，雨酱。好。我砍了一地丝儿，我实在就是想不到咱。不行，我要没了，不行，你快进去捡雨酱，要不然咱俩明天啥也别干了，咱俩明天摘椰子吧。这饥饿度真是个问题啊！先做2步，我希望咱俩这蜘蛛丝正好够啊，不要让咱俩再回去一趟，太折磨人了。再做步，走吧，先把这10个步给他提交了，雨酱。他要木棍，先给他木棍，给他3木棍，然后还要木棍。不是，这进度咋这么眼熟啊？好像得手啊，这船。来提交，然后放步。说下一个任务要箱子，然后现在小船上有一个白帆了，40个木棍，1个铁锭，来吧雨酱，我就挖铁，你去搞椰子，挖铁倒无所谓啊，主要这40个木棍太抽象了，铁粒挖的差不多了。我摘了一堆椰子，来给你点。OK。哎呀！你怎么还带着小迷弟来找我呀，雨酱？做了一个铁，捡40个木棍，雨酱。今天晚上咱俩的船可千万不能被偷啊！这回偷的可是布啊，可不是木棍啊！包满了。那你先回去做几个木板吧。哎呀，折磨人啊！这个小孤岛看上去挺温馨，咱俩从这块就是安家立业挺好，说实话。但是有很多邻居怎么办呀？什么叫邻居啊？现在是咱俩自己干活，如果咱俩准备定居之后，这啥都让他们砍。再做一个收船。你现在有多少木板呀，雨酱？我做了2个。我也有2个。那够啊，给我。你守住船啊，雨酱，我去做箱子。不是雨酱，这狐狸给我木板叼走了。果然呀，灾难都是一起来的呀。OK， 我木板回来了，然后做一个箱子，我就在这蹲着，我看看你们怎么偷。完了，船失守了啊！我要守不住了。箱子到时候我就看看你那边怎么回事。完了，偷吧，剩1个了。一天白干。咱俩还需要去刷蜘蛛，但是我没有剑了，我去搞个碎石。我点挺好啊，挖2爆2，我感觉放在箱子咱俩就能跑啊，不想玩了。附魔一个抢夺3，哎呦，这么多呀，这怎么？差不多，跑，不跟他们玩哈，今天就跑。我说白了，马上也天黑了，要不然我不放了吧，雨酱，万一箱子被偷了。我觉得还是放上吧。真的吗？真的，包真。万一箱子被偷了咋整啊？那就再做一个。你快别捣乱了。OK， 现在是80.2，放箱子之间涨了1.1，他现在要15个食物，不是，哥俩挺潇洒啊。那这个河豚算食物吗？他还真算。快，雨酱快，这个应该就是最后一个了，我这还得打点鱼。
我说白了一条，我白说了。快，宇哲，今天可千万不能被偷啊！这箱子有被偷风险呀！今天晚上打死船，死保怪物，不是死保船，打死怪物，宇哲。他要什么？他现在要2个木铲，宇哲，完了，被偷1个木铲，还要18个木棍啊！他这意思就是，只要咱俩今天晚上守住，明天咱俩就逃跑。是啊，天亮了，兄弟，前22个木棍直接逃跑。我可以做一个铲子。OK， 那你先去做一个铲子。先做木板，做铲子，最后16秒，撤。OK， 跑！哎呀，终于跑了呀！哎，太不容易了。